看看我们哥仨一行3人，小霍今天带你们来看看我们东北的灵芝仙草，这是仙草，棒槌也是那个人参、野山参。现在就开始分散找这个仙草了，就是这一带，这个得都大圈子找。这还得是我们老把头啊！我们上山了已经2、3个小时了，我们还没看着呢。我们老把头在这看着一个籽儿，刚有点要红，这是个小3品叶。看，这是我们老把头，哎呀，这就是我们老把头在这坐着。你看这给乐的，咱们走到这儿啊，就碰着一个小4品叶，这儿呢，这个籽儿还没红呢。挖棒槌这玩意儿，你相信你跑山跑了一辈子，你碰不着一颗，也相信你上山就能碰着。咱们再往那边找找，看看能不能发现颗大货。今天没碰着大货，我们兄弟3个现在开始下山了，现在往山下走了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儿了。咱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